老规矩，先架火，我们再去抓鱼。来，你负责帮忙拉过去。拉喂，使劲拉喂！这个坑有1个多月没有盘它了，应该很多鱼在里面。可以开始拉了，好重啊！喂，有鱼哦，有鱼哦！虾不着急，有鱼才是战货。喂，你看，有，这里有一条海鲈，那里有一条哦，这个泥巴。海鲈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这里还有好几条，这里又来一条，这里还有哦，喂，橄榄。哎呦，这条有色的哦，你看，哇哦哦，海鲈啊，3条了，这里还有。哎呦，这条鱼大一点。啊，这里还有一条。啊，一条。这里还有。哎呀，那个脸上都是泥巴。橄榄都是黑狗了，白狗变成黑狗了。这鲈鱼有点小，这最好肥一点。都是泥巴鱼。今天就收获这么多，鲈鱼什么都有。那么脏，洗个澡吧。洗一下又跟新的一样了。简单处理一下，把鱼铺上去。好久都没有吃这个烤鱼了，想想都流口水啊！哇，这边漂亮，漂亮。少点油上去，来一点烧烤料。哇，这一块来，杰哥，企鹅呢？帮你们尝一下现抓现烤的烤鱼。好嫩啊，很香。真的，这个烧烤粉真的太香了。行了，坐下。那给快点。那坐好，放这里坐。1、2、3，吃。太烫了。哇，这鱼烤的焦焦的，很香啊。大口吃肉啊。好香。